肺部手术做完了，人反而咳得惊天动地，这到底正不正常？什么原因引起的呢？今天咱们用这个视频彻底把这个事儿说清楚。需要说明的是呀，咳嗽不全是坏事。一个良性的术后咳嗽通常有这几个特征，你可以对照一下。手术之后大约3天左右，咳嗽就会逐渐的出现，常感觉到喉咙或者是胸口呀一阵发痒，忍不住的刺激性的干咳。那么痰很少，通常是白色的。特别烦人的是呀，一做深呼吸锻炼，或者是刚想说几句话，它就立马被激活，可能还会咳得你上气不接下气。但是无数病友验证过一个神奇的现象，就是只要你躺下睡着了，那么它基本就消失了。拔掉血管之后呀，它可能还会加重一下。出院之后，它可能还会跟随你1到3个月的时间。那么在你说话多或者是活动的时候，偶尔还会闪现。手术之后为什么会出现这种咳嗽呢？通常有这几个原因。第一呢，就是肺的牵拉反应。手术拿掉了一片肺啊，剩下的肺就得努力的去膨胀，填满这个空间。这一膨胀呀，就会牵拉周围的组织，身体本能的反应就是咳一声。第二呢，就是伤口长肉的异物感。手术之后，肺上会留下2排非常精细的钛合金小钉，肺会用疤痕组织温柔的包裹它，固定它们。那么这个过程就像你的皮肤伤口快长好的时候，缝线周围会发出一个痒感，那么肺的表面也会感觉到痒，痒了就像咳。第三呢，就是气道敏感期。手术或者是麻醉气管插管都会对气道黏膜产生损伤，术后呀，它会暂时进入高度警觉的模式，医学上叫做气道高反应性。就像受凉之后神经变得非常敏感，一点小的刺激，比如一口凉空气，都可能会引发他们过度的一个防卫，导致这样一个剧烈的咳嗽。其实呀，这种不影响睡眠的刺激性干咳，轻度有助于康复，通常不着急去强力镇压它们。那什么时候去干预呢？黄金法则只有一条，当它严重影响到你的日常生活或者是睡眠的时候，那么处理的方法呀是解题式的，从温和到强力。第一梯队就是基础的安抚，可以先用一些口服的复方制剂，比如阿司美或者是中成止咳药，像新竹利、念慈庵等。那么第二梯队呢，就是精准的管理。如果第一梯队效果不理想，可以用吸入性激素药物，比如布地奈德气雾剂，那么直接在局部减轻炎症，降低异物的一个反应。那么第三呢，就是终极控制方案，中枢性镇咳药。那么这招是王牌，但也是双刃剑，因为它会把所有的咳嗽反射，包括帮助排痰的有益咳嗽，都会被抑制住。所以说，不到万不得已的时候，不要去使用它。那么讲完了正常的咳呀，你必须会识别危险的咳。如果咳嗽伴有高热，痰的颜色从白色变成这种黄浓痰，或者是咳出大量的鲜红色的血痰，并出现这种呼吸的急促、胸闷，感觉气不够用，那么这个时候就需要警惕了，需要进一步到医院检查。简单的总结就是，愈合的咳呀是身体的一个施工声，那么危险的咳呀它是身体的一个警报声。学会分辨，你就能消除一大半不必要的焦虑。